face talk show。大家好，欢迎收看不要脸脱口秀。4月22日是世界地球日，本期节目是专门为这一天做的，不过后期量实在是有点大，所以就拖到了今天，希望大家谅解。世界地球日是呼吁全世界人类热爱地球的，这期节目就为大家说一说10部比较不错的灾难片，有地球生物发神经，也有外星生物入侵，当然也少不了自然灾害、世界末日。总之，地球属于这颗行星上的所有生物，自诩为统治者的我们人类真的应该且行且珍惜。第一部是惊悚片大师希区柯克导演的《群鸟》，本片上映于1963年，讲的是女主角在一家鸟店邂逅了早就偷偷关注过他的男主角，两人打情骂俏一番就看对了眼，女主角更是买了男主角妹妹过生日想要的爱情鸟，专程送到了男主角家里。有意逗着男主角玩的女主角放下爱情鸟后就开船走了，却突然遭到了一只海鸥的袭击。男主角帮女主角处理了伤口，就邀请女主角到家里吃饭，参加妹妹的生日派对。两人正谈情说爱，突然飞来一群鸟袭击孩子们。晚上女主角陪男主角一家人吃饭的时候，鸟们又飞进了男主角家里乱咬乱撞。报案后，警察却觉得小题大做，爱答不理。第二天，女主角和男主角打了个啵，确定了关系。这速度是不是有点快？莫非灾难可以加快人类的感情进度？随后女主角去学校接男主角的妹妹，又遭到了一群鸟的袭击。人们开始讨论这些鸟为什么发神经，如何应对。不料此时鸟们又来了，被袭击者正在给车加油，油管掉在地上洒了一地，一个抽烟的人乱扔火柴引起了爆炸，一时间火鸟齐飞，整个地方乱成了一锅粥。大肆经过后，这些鸟休整了一段时间，晚上又袭击到了男主角家里，大家都睡着了。女主角听到零星的扑棱声，就到楼上查看，结果却是一大群鸟，对她狂啄不止。幸好男主角像个男人一样及时把她救了出去。女主角伤得不轻，得去医院。男主角出来开车时，发现外面已经变成了鸟的天堂，不过鸟们倒是没再攻击他。就这样，男主角和他妈他妹带着女主角去了医院。电影就在这鸟类逼走人类的画面中结束了。整部电影最牛逼的地方就是你根本不知道这些鸟为什么发神经啊。第二部《完美风暴》，本片根据真实事件改编，说的是美国渔民的故事。一次他们只捕到了很少的鱼，船长压力很大呀。再次出海捕鱼时，他就把船开得比较远，想多捕点鱼。话说这可是个危险的行当，捕鱼过程中他们碰到了大鲨鱼，由于操作失误，一名船员还被鱼钩勾进了海里，又遭遇了巨浪，不过都有惊无险。按照船长的指令，继续向远海航行了一段距离后，他们捕到了一波波的大鱼，一个个简直高兴坏了。但这时候制冰机却坏掉了，于是船长决定立刻返航。速度快的话，说不定还能趁新鲜把鱼卖掉。不过气象台说回去的航线上有飓风，你们敢不敢呀？船员们一听要回家抱媳妇了，又高兴坏了，说飓风算个球啊！虽然船员们有着不怕死的精神，但是大自然告诉这些人类，他的意志可是不以他们不怕死的精神为转移的呀。船在海水中飘来荡去，承受着暴风雨的摧残。船员们刚为逃过一劫而欣喜若狂，同伴就被冲进了海里，差点挂掉。船长嘀咕，这样险象环生下去，指定是死路一条啊！就跟大自然服个软，把船掉头往回开。大自然说：“你们这些人类想来就来，想走就走，我是不是太没面子了？”于是船长就让船在海里打了个滚，讨大自然开心。可大自然依旧没有好脸色，最终还是把船彻底搞翻了，船员们全部遇难。导演还真是忠于事实，一点希望都不给观众留啊！第三部《末日危途》，原本男主角和老婆过着幸福快乐的生活，不知为啥就世界末日了。男主角带着儿子为了找口吃的到处流浪，路上他们碰到了为活下去杀人吃人肉的禽兽。此时男主角只能举起枪来，因为很长时间没吃东西，捡到罐可乐，父子俩都要一人一口的喝。流浪到一幢房子，他们以为能找到吃的，但进去却发现这是禽兽们用来储藏人肉的粮仓。没办法，这天夜里父子俩只能一人吃了一只蚂蚱。从男主角家的老房子出来后不久，父子俩发现了一间地下室，里面有很多吃的。这一晚他们享受了烛光晚餐，男主角也梦到了他曾经和妻子的美好生活。醒来后，父子二人搞了搞个人卫生，又一次享受了烛光晚餐。这时地面上有些动静，谨慎的男主角觉得这里不再安全，就带了些食物和儿子继续流浪。他们碰到一位老者，共进晚餐后，第二天就分道扬镳了。一天他们来到海边，一个男人趁男主角不在，小家伙睡着的时候偷走了他们的食物。男主角举起了枪，但并没有将其杀死，只让对方脱光了衣服。来到一座不知名的小镇，父子二人遭遇了冷箭，男主角举起了枪，一不小心烧死了放冷箭的家伙，腿部受伤的他拉不动车，父子二人只能放弃掉一些食物。再次走到海边时，男主角离开了这个世界。幸运的是，一对有2个孩子的夫妇收留了小家伙，他们组成了团队，在这个末日的世界继续流浪。第四部《天地大冲撞》，说的是一颗彗星要撞地球了，喜欢拯救世界的美国人民很着急啊！总统发言把这个消息告诉了全世界，说都别怕，就让我们来拯救你们吧。担负摧毁彗星任务的宇航员们很快飞到了宇宙，长得很像汤姆克鲁斯他妹的女记者为观众朋友全程直播宇航员们如何摧毁彗星，其实就是在上面挖洞，把核弹头塞进洞里引爆。这个过程中，随着彗星的运动，
动，高达几百度的太阳光照过来，造成彗星表面爆炸性的排气，一名宇航员不幸遇难，但好在所有核弹都已安装到位。不过引爆后并没能彻底炸毁彗星，总统就告诉美国人民 A 计划没成功， B 计划又没把握，所以我们在密苏里州挖了个可以藏100万人的洞，里面吃的喝的啥都有，不过被电脑抓阄抓到才能去啊。然后 B 计划理所当然的也失败了，灾难片嘛，自然要把人类逼上绝路。不甘心的人们大迁移时，彗星上的一块碎片坠落地球，引起了海啸，摧毁了一大片人类辛辛苦苦建立起来的文明。紧接着彗星本体也要撞上地球了，但这时宇航员们开着装有4颗核弹的飞船钻进彗星，将其炸成了碎片。就这样，美国英雄拯救了世界，全世界人民对此表示：美国兄弟，你们辛苦了。第5部《绝世天劫》也叫《陨石大冲撞》，这部片子与《天地大冲撞》都是1998年上映，而且题材类似。《陨石大冲撞》比《天地大冲撞》晚不到3个月，这么短的时间，后者应该来不及山寨或者模仿前者。《陨石大冲撞》说的是美国人民又遭殃了，天上坠下来一颗颗的陨石，像炸弹一样摧毁着城市。美国政府就找来了世界上最会钻洞的人，专业钻石油的男主角过来帮忙，说你们在陨石上钻个洞，把核弹塞里边，咱就能把它给炸掉。经过10几天的快速训练，以男主角为首的专业石油钻工们在美国航空总署的协助下飞到了外太空，遭遇到了种种意外，首轮钻洞也以失败告终。正当美国政府以为这次搞砸了，人类即将遭受毁灭性打击的时候，另一辆钻洞车死里逃生的赶了过来，并成功钻到了安装核弹所需的深度。但是核弹的自动引爆装置又出了问题，必须进行人工引爆。如此一来，就又到了抓阄的时候。男主角女儿的男朋友抽到了下签，男主角却把这个准女婿骗回了飞船，自己留下来引爆了核弹。就这样，美国人民又一次拯救了地球。全世界人民对此表示：美国兄弟，你们累不累啊？第6部《我是传奇》，这个女人研制了一种治疗癌症的药物，说临床实验证明100%有效。接着应该是这种药物被大力推广了吧？而3年后，美国人民就又遭殃了。寂静凄凉的城市里，男主角白天外出捕猎，晚上就关好门窗缩在屋子里，偶尔也逛逛音像店。当然，最重要的还是猎捕变异人，搞研究测试抗病毒血清。一天，男主角落入了变异人报复他的陷阱，唯一陪伴他的爱犬被变异狗咬了。愤怒的男主角决定和变异人拼死一战，就要被对方咬到的时候，一个拿着冷焰火的女人救了男主角，还和男主角商量着要一起去安全区。但这时变异人却发起了猛烈进攻。影片到这里已经临近尾声，有2个版本的结局，一个是男主角跟变异人同归于尽，女人带着孩子找到了安全区；另外一个版本是男主角把猎捕到的女变异人还给了变异人首领，对方就放了他们一马。男主角和带孩子的女人一起去寻找安全区了。很多朋友说第1个版本好，我觉得第2个版本也不赖啊。人家男主角跟变异人斗智斗勇了那么长时间，怎么就不能像女人和孩子一样，也成为最后电影留给观众的希望呢？第7部后天，影片开始于男主角在极地经历的一次冰面开裂，回国后男主角就开了个发布会，说别光发展经济了，想想怎么治理环境吧，不然南北极的冰川就要全部融化，把地球给淹了。可是大佬们都不听啊，然后地球上的气候就像是被男主角操控了一样，要给那些大佬点颜色看看，巨大的冰雹，成群结队迁徙的飞鸟，遮天蔽日的龙卷风，灾难景象接连不断，一时间人心惶惶，恋人们连炮也不敢打了。单身狗表示喜闻乐见哟，狂风巨浪形成海啸，一座座的城市被淹没，随着持续降温，更是成了一片冰天雪地。牛逼哄哄的美国政府到这时候也没招了，唯一的办法就是尽可能的疏散人群。为了儿子的安全，男主角说你别乱动，我去找你啊。儿子就和几位伙伴在图书馆里烧书取暖，不过转眼间气温又下降了一大截，城市里的建筑看着就跟冰雕展似的。即便如此，男主角还是不顾一切的找到了儿子，等来了直升机的救援。与此同时，远在太空的宇航员们看着被极寒天气洗礼过的地球，不由得惊叹：我操，见过这么干净的天空吗？没有雾霾啊！第8部《科洛弗档案》，这是一部伪纪录片。影片开始，摄影机在不同的角色手里录来录去，就是一些生活聚会之类的，直到天空中坠下火球发生爆炸，电影的主线故事才出来。人们吓得不知所措，城市里的建筑物倒得乱七八糟，到处都是飞灰。紧接着造成灾难的元凶出现在了电视的实况转播中，看上去像是一头巨大的怪兽，军方拿着枪炮跟怪兽展开厮杀。影片对那摄影机这帮人的设定就是普通美国百姓，所以他们无挂可开，只能像老鼠一样躲来躲去。遭到小怪兽袭击的时候，摄影机居然还在有目的的进行拍摄，这估计是本片逻辑上最难成立之处吧。躲过小怪兽攻击的几人碰到了军方，一名军官说我们就要进行轰炸了，你们别犯傻，赶紧给我逃。不过这个情种非要去找他的一夜情女友，倒是不枉他的痴情，在快倒塌的大厦间跳了半天，总算是找到了。最后军方营救了他们，拿摄影机的哥们坐在直升飞机上低着头边看边叫啊，天哪，快看快看，他们打中了，他们打中了，这怎么让我有种啊抽筋了抽筋了的即视感呀。摄影师正忘乎所以，大怪兽却袭击了他们的直升机，坠落后没摔死的他被大怪兽弄死了。没关系，电影还没完，总会有活着的人拿摄影机接着录，跑到一个桥洞下面对着摄影机说了几句遗言，叫两人一挂，电影就结束了。整部片的画面都在晃来晃去的，是真的很晕呐。第9部独立日，如果这个宇宙有科技非常强大的外星人，那他们对地球的入侵绝对称得上是人类的灭顶之灾。独立日就是标准的外星人入侵地球的故事。没错，美国人民又要遭殃了。外星人飞船堂而皇之的悬浮在了美国城市上空，一副我很强，你们这些地球人来打我呀的样子。果然，当军方直升机靠近外星人飞船时，对方二话不说，直接就开干了。转眼间，一座城市就成了人间炼狱。美国人民果然是生活在水深火热之中啊！总统亲自指挥战斗机对外星飞船展开反击，但根本
干不过人家。好在这部电影的男主角是可以开挂的，于是他记录了一艘外星人战机，带着一个半死不活的外星人到了51基地。解剖过程中，这家伙活了过来，控制着教授的语言神经说：“没有和平，你们这些人类都得死。”总统一听就急了，他妈的，这是逼我们热爱和平的地球人使用核武器啊！但是使了核武器也没把人家怎么着。这时候，这个科学家出场了，说可以给外星人母船植入病毒，破坏掉他们的防护罩。于是男主角就和科学家驾驶着曾经坠落在51区的外星人战机飞到太空，很顺利的植入病毒，破坏掉了外星人战船的防护罩。一架架的人类战机火力齐出，摧毁了外星人战船。男主角和科学家也炸掉了外星人的母船。就这样，美国人民再一次拯救了地球。全世界人民对此表示：“美国兄弟，我们已经习惯了。”第10部，2012世界末日与后天一样，说的又是美国人民举国上下逃避末日的情节，当然也增加了些其他国家老百姓受难状况的展现。不然每次都是美国人民遭个殃，就说全世界要毁灭，那也太扯了。在美国政府的暗卖传票和蓄意隐瞒下，末日说来就来了。男主角不顾一切的来救2个孩子和前妻，顺带着也救了他前妻现在的丈夫。其实就是捡了个便宜飞行员。一路上他们目睹了穿陆豚装的怪大叔，惊天动地的火山爆发，燃烧成一片火海的城市。乘着大飞机到达方舟基地卓明谷后，在一位僧人和焊工的帮助下，男主角一家幸运的钻进了方舟。男主角前妻的丈夫也成人之美的立刻挂掉。方舟发动机的引擎在合情合理的出些小问题，男主角就可以在这时候帮忙排除故障，化身大英雄了。方舟上的少数人类躲过灾难，获得了新生。没钱买船票，以至于没登上方舟的大部分人类，估计就只能变成美人鱼在水里生活了。相信聪明的朋友已经看出来水语在发什么神经了，所以想让我聊聊哪一部电影的小伙伴，只要不是那种肯定会被屏蔽的片子，就尽管在评论区留言吧。